我来了，这个是那个葡萄果粒茶，妈呀，这款是大众都所期待的一款，真的贼劲儿棒啊，是吧？这款里面都有小葡萄，这个是白玉胶做的，白玉胶和春碧的液体胶，质地贼好。我这都有加印的，你们看这个小葡萄这儿，每一款里面都会带小葡萄。这个就是咱们喝的那个水晶葡萄那个饮料，知道吧？我闻闻啊，就是那个水晶葡萄那个饮料里面的葡萄果粒茶，这个就是那个味儿，老好闻了，就是一股玫瑰葡萄味儿，我感觉。这个我有加印啊，所以的话，因为我发货肯定要加印，你们收到了就是我视频原来那样的质地。这个我都是法兰硼砂水加热的，加印啊，还加热去了，成能整的老不折了啊，不错不错，这玩意儿真行。还有你们别在评论里总说什么凯文翻我，凯文翻我，你残疾呀，你让我翻你，成搞笑了，姐妹，该说不说的别总翻啊，自己起来翻什么翻？